先看一条夸张的新闻：英国豪华游艇制造商 Princess Yachts 的新款 X90，单价超过1000万英镑，还没正式发布，就已经向美国客户卖出了5艘。据说这批新客户和传统意义上的老钱还不太一样，他们的定制要求包括 Techno Gym 健身设备、Peloton 动感单车以及 Starlink 卫星互联网终端，而不是单纯的香槟式奢华。这个新闻的背后是 AI 行业在短时间里制造出来的一批新的千万富豪和亿万富豪。截至今年第一季度，全球亿万富豪已经超过3000人，其中超过1/3都在美国。而这些新产生的财富最先流向的资产之一还是房地产。就在前几天 Hillsborough 的 Villa de Verno 以7000万美元成交，成为2026年北加州公开报道金额最高的住宅交易之一。根据媒体透露，这个豪宅的买家正是一名31岁的 AI 新贵。然而 AI 创造的新财富并没有平均分布到每一个居民身上。如果你今年也在硅谷看房，你未免会感到一丝荒诞。今年真正竞争激烈的并不是普通入门住宅，而是300到500万美元以上的优质房产。这类房子的供应本来就非常有限，一旦同一时间增加几组实力强劲的买家，最终成交价就很容易被迅速推高。所以今年我们在一线会看到一些夸张的情况，过去400多万比较合理的房子，最后一路冲到700、800万。这和传统买家的购房逻辑并不一样。普通科技从业者买房主要依赖工资、首付和贷款额度，利率上涨会直接影响月供，也会影响他们的购房决定。而 AI 创业者、核心工程师和早期投资人获得的大量财富，并不是来自工资，而是来自股权。工资的增长是线性的，股权财富增长却可以是指数级的。这轮 AI 财富潮正在形成一个典型的资产价格放大器，这些人可能在极短时间内获得几百甚至上千万美元的流动资金。于是，同一个硅谷出现了2个房地产市场，一边是数千万美元豪宅刷新纪录，另一边则是200万美元左右的普通独栋住宅，已经让很多首次购房者难以承担。这种分化和硅谷整体财富结构是高度一致的。2026年 Silicon Valley Index 有一组数据，硅谷居民拥有约1.17万亿美元的流动财富，其中最富的10%掌握了大约75%，而处于财富底层一半的居民，全部加起来持有的比例还不到1%。1000万英镑游艇提前售出，7000万美元豪宅刷新纪录，并不意味着所有硅谷居民都变得更富，这更像是一个信号，在这一轮 AI 热潮中，硅谷创造财富的速度正在加快，也在集中。而房地产恰好是这种变化最直观的一面镜子。所以我不会简单的说 AI 把湾区房价带起来了，因为这句话只说对了一半。今天的硅谷不是一个统一上涨或者统一降温的房地产市场，而是2个甚至3个市场同时存在。你在哪个区域买什么样的房子，处在哪个价位段，看到的是不同的世界。而这种分化未来可能还会继续。